我们那个诵经群里面，你读那个里面有啊，那个记贤不是有点开那个记事本就有了啊。好，没关系，或许会啦。那个点师领任职掌，各位亲戚，大家晚安。晚上轮到佛学导读，无上甚称微妙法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绝世无为玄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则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生佛，五蕴浮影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神杀者，顿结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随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声。若使无声无不生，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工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云着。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之人不是，如来藏语轻说得。六般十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，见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，见不然。水中作业真年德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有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翠骨刚忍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嘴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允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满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佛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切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
多者称为人日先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疑之峥嵘，日何忧喜？日升山，自然惹。晨云幽睡长松下，悠有静坐也增加。去居安居时潇洒，则寂寥不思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思生天府。有日仰仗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藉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绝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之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晕。降龙波贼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复达空，波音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，并亦然。凡汝必逆而投佛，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取舍之心成巧为，谁人不了用修行？真诚认贼将为止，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彻天魔胆。正法雷，极法鼓，不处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痴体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知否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者。一切事具非事具，与我灵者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次常沾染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这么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悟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贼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朝夕事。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痴子。6代传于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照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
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渐上衡。横阔尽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其真。遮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气盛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驾门，恨不灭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尤人。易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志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左手挥琴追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执法王，百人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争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居学问，亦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者，使他尊宝有何益？从他正等觉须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之贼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亦小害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枉施功，根净法中悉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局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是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佛无畏说，孙遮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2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增罪解。维摩大士顿迟疑，有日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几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翠身未执着，余际了然超百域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之，信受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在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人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有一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贼。莫将管见蹦苍苍，为了我今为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
不非卿，灵宝齐鲁灵三帝，拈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野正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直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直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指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显神通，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四清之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艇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两弥勒真，吾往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往阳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，1颗，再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，8颗，9颗，10颗，手。爱祥起舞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字及姓名。弟子冯辉煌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，乐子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供活佛，地位菩萨，
愿会菩萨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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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点恩师领任执掌各位天贤，大家晚安。